像原来的钱。这。相盛世啊！是母后，今日的烟花都是皇兄精心设计的，很有新意。齐王有心了，是臣应该做的。只是哀家上了年纪，恐怕精力不济呀。太后，臣弟听说，今夜最后的2枚烟花尤为特殊，其中一枚名牡丹倾城，取其雍容华贵之意；这最后一枚更是独特，名有凤来仪，据说有100竿之多，能冲上云霄，绽放之时有如凤凰翱翔，蔚为壮观呐！哎，可惜呀，内子身体有恙，不能一同看此奇观了。婶婶向来喜欢热闹，白天都已经到宫内了，但因为身子不适，听说被皇叔赶了回去。是啊，身体要紧。都是上了年纪的人，也没有办法任性了。太后说的是。母后，您说什么呢？您一点也不老。来，儿臣敬您一杯，愿您岁岁如今朝。敬太后。祝太后福寿安康。什么人？民警署苏子，有齐王的邀请，明天进去吧。是啊，多漂亮啊！这一见，这只应该就是牡丹倾城了吧？这牡丹倾城多是绚丽啊，真是难得一见呐！是啊，这个王爷，家里出事儿。来，皇上、太后，臣听到府里传来消息说内子病情有变，臣心生挂念，恳请告退。这事儿可耽误不得，你快回去。那皇叔，赶快请回吧。谢皇上恩典，太后，臣弟告退。刘大人，请。如霜，听我的话，早点回家。为什么？以后别遇到事儿就撒毒粉，打不过还可以跑嘛。如霜，回到家里，千万别出门。你不跟我回家啊？我今天可能回不去了，你就别等我了。我走了。干嘛听那个呆子的？就去。飞跃，苏姐姐，飞跃，苏姐姐，你在太好了，烟花在何处燃放？哦，在广场南侧。飞跃，
烟花有问题，里面混了毒粉。什么？来不及解释了，快去通知王爷！你快带苏大人去，我去通知王爷。快去！是。快！少爷，来，下一只应该就是有风来仪了吧？是啊，更加难看呐！母后，烟花真是不错。皇上，太后，烟花盛宴快要结束了，这时候最容易出乱子。臣再去查看一下安防事宜，以策万全。义父，灵儿，你来的正好，好戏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苏大人，就是这儿。快住手！这位姑娘，请勿靠近。赶快停下！这里是燃放重地，赶快离开。住手！给我拿下！小苏，小苏，来，殿下，交给你们善后。是。这烟花怎么停了？这怎么不放了？皇上，这有凤来仪似乎还没有燃放。禀报皇上、太后娘娘，刚有刺客闯入南侧燃放处，现在已经被制服。什么？为了安全，齐王请各位移驾大殿，以防附近还有刺客。大胆！